大家好，我是阿斯卡，欢迎收看不负责任风动漫。感谢各位道友对怀旧霹雳系列的支持，今天继续带来下一部《霹雳战将》。霹雳战将是史艳文系列的最后一部作品，因为从下一档《霹雳金光》开始就是兽环金的时代啦，所以在这部剧中能看到许多像是五海族宰这些兽环真时期的角色登场。上一档《霹雳震九霄》的末尾同样有两场战斗，一是红叶金刀独眼龙对上无敌忍者，另一场是黑白龙君南宫昏对上万恶罪魁总驾临。先来看看独眼龙这边的战况，无敌忍者的刀法又凶又残，直取独眼龙。独眼龙翻开眼罩，露出了霹雳干，无敌忍者立即原形毕露，遭霸干雄金刀砍伤，急忙借由火遁逃走。这时出现一个穿袈裟的道士，叫多东色天地兽，说他原本是信奉道教，后来遁入空门。不过这些都不重要了，他出来只是告诉独眼龙，有一个叫霹雳战将的同样对上东瀛忍者，霹雳战将解决了对方，而独眼龙却让对方逃走。如果两人打起来，谁比较厉害呢？常看霹雳的道友都知道，剧中三不五时都会出现几个在那边挑拨是非的家伙，像什么冠行仆、一花兄这些角色，他们通常都是反派派出来制造混乱的。不过斗干龙也没这么好煽动，叫他回去多看火影忍者，说忍者也是有分上中下三级的。另一场在不归路欧北龙君对上总驾临的战斗，总驾临上一场只有第一集出来挑战一下黑色天鹅，然后就被无敌忍者偷袭，一刀砍落断崖。尼玛的，你不去找无敌忍者报仇，莫名其妙来挑战欧北龙君干嘛？结果总驾临到了这一步一样在跑龙套啊！决斗中突然被一道十里穿越的气功打成重伤，欧北龙君对于有人插手决斗感到非常的震怒。这时另一个和尚改当书生的释永如天回经又跑出来嚼舌根，说要帮欧北龙君调查是谁发的气功。明眼人一眼就能看出这释永如跟刚刚的斗东秀是一伙的，后面还会有一个如东多。反正三人的特色就是道士穿袈裟，和尚改念书，书生穿道袍，都是出来煽动正道人士去送死的。但三人加起来还没有金戈森强啊，这部剧被金戈森骗去送死的坏人大概就二十多个了。事后欧北龙君将昏迷不醒的总驾临带去雷九宫疗伤，还留了一首很霸气的诗：南宫昏到处一游，雷九宫归我所有，天下人盖我为汉，俗串尽地名之忧。相信跟我差不多年纪的道友都有相同感触，早期霹雳的诗号虽然怂，但很有愧靠，很容易熟记而朗朗上口。像什么一生既来人中秀，为我一天当作秀，永生尽体如标风，一格金在天下空，这些听了一辈子想忘都忘不了啊。反观现在霹雳诗号，不晓得是老板规定要深奥，还是编剧为了展现自己高人一等的才华，故意要选很多连他们自己都不懂要上网查才知道的字，不但难念难记，又不容易了解其意。很想问问最近十年来大家记得的诗号有多少啊。回到故事剧情，看到欧北龙君都已经这样留言了，还是有几个白目的妖斗卡不信邪闯进去，下场当然是马上回到布偶间报道啦。为了救金太监，斗干龙独自一人来到地狱窗，走没多久就遇到一个刺客欧阿皮邦。虽然里面一片漆黑，伸手不见五指，独眼龙还是凭借经验打败了对方。后来得知刺客的本名叫马思武，为了杀独眼龙，他已经在地狱窗等了三年。原本他是武威镖局马天豪的长子，父亲平时最崇拜独眼龙，还在家里摆了一尊他的雕像。结果某次押镖经过芜湖岭，被盗匪劫镖，独眼龙正好经过，却因为有急事没有出手相助，害他老爸气血攻心，吐血而亡。马思武也不去找土匪报仇，还把这笔账算在独眼龙身上，才会被霹雳门骗来地狱窗待了三年，都靠吃蝙蝠跟石壁上的草菇为生。听完他的遭遇，独眼龙改变主意，既然有蝙蝠出没，表示一定有路通往外面。独眼龙决定先带马思武离开地狱窗，要救金太极一定要有地狱窗的蓝图才行。后来发现一个通天孔，在独眼龙帮助下成功脱离了此地。两人一路惺惺相惜，培养出了情谊，甚至在路上遭遇金针、银剑、铜环三个杀手袭击，马思武还为救独眼龙被金针封喉而亡。独眼龙从他生前预先写好的遗书中得知，马思武还有一个弟弟叫马思文，希望看到这遗书的人能到武威镖局告诉弟弟不要再等他回来了，也不要找独眼龙报仇，还希望好心人别将他的尸体掩埋，因为他不想待在黑暗的土里。独眼龙遵照他的遗愿，将马思武身体置于顶峰的一块石台上，让他来自天地去归天地。
画面转到风沙镇的武威镖局，马思武的弟弟马思文没有练功天分，每天除了喝酒买醉，就是花钱叫人假扮成独眼龙，让他砍断一只手。通常会接这种断手生意的，都是家境清寒的人。有个比较倒霉的假扮者，还遇上母弟林家，被误认成是独眼龙杀掉。某天，这个马思文又在玩砍独眼龙手的游戏，只是很不幸，这次遇到的是真正的独眼龙。独眼龙看到这不成才的家伙，先是断了他一臂，再将哥哥马思武的英勇事迹告诉他，要马思文从今天起弃武从文，并承诺会去端掉五虎岭的土匪窝，替马家讨回公道。接着，独眼龙也跟金戈森打听到金针银剑铜环出现在天池峰，顺便过去宰了这三人，替马思武报仇。随后，书生穿道袍的如东都田仙柱出现，发现这三个杀手是出自一个叫乐天堂的组织，于是开始挑拨他们与独眼龙的冲突。乐天堂首脑名叫玉面哪吒荡天儿，研发出一种能让人返老还童的药，但是要定期服用。听说三个门人被独眼龙杀害后，又派出两个更厉害的弟子去对付独眼龙。画面来到了老三冷气这边，两人在外闲逛时，发现一个闪着金光的神秘山洞，进入里面一看，差点吓到闪尿啊！竟然是蜕变妖龙天罗亚的魔茧，要是被他蜕变成功，又要出来危害武林啊！两人想尽办法要破坏魔茧，但无论什么气功、火药都伤害不了他，连找来一些高人出手，都反被魔茧吸收功力，化作一堆白骨。更倒霉的是，遇到一个地煞飞刀，老三拜托他去破坏魔茧，没想到这个人竟然是黑道的，两人差点就被飞刀断手啊！后来逃到一个叫双龙寨的地方，寨主是两个死了十几任老公的老太婆，硬要逼老三跟他们姐妹成亲。老三为了活命，只能先暂时答应。画面再回到斗干龙这边，他孤身一人来到五虎岭，准备端掉这个土匪窝。五虎岭的头目一共有五人，接连宰了两个头目后，剩下三人赶紧跟对山的盟友求助。他们盟友刚好就是双龙寨的两个老太婆。基于唇亡齿寒的道理，两人决定下山帮忙。这也让老三跟冷气爷有了逃亡的机会。五人联手用陷阱将独眼龙困在竹笼中，但独眼龙轻易就破笼而出，随手又宰了一虎。其余二虎看得赶紧脚底抹油开溜，剩下两个倒霉被牵连进来的老太婆。此时，霹雳战将突然半路杀出，一刀宰了老太婆，要跟独眼龙对决。两人交手过了30回合，仍然不分胜负。突然，一封飞书射来霹雳战将手中，要他速速撤退。虽然心有不甘，但组织命令不得不服从啊！暴跳如雷的霹雳战将在半路遇见斗东线，斗东线告诉他，由于30回合内无法杀掉独眼龙，上司对他已失去信心，要霹雳战将等候喵温破关的审判。喵温顿转。最后命运转轮停在生这个字，本以为组织还要再给霹雳战将一次机会，却来了一个戴墨镜手持开山刀的金多太妹，自称是霹雳战将二号，要来取他性命，并说生代表牺牲，死才是开始。结果才登场3集的一号霹雳战将就这样领便当了。银都太摩带着食物来到一间食肆，喂养里头的一只人头狼身的人面兽。这人面兽原本是银都太摩的情郎宋天雷，无奈两人所属的派门刚好是死对头。银都太摩的师父韩松令乌门龙嘎有意将他嫁给同门的废柴大师兄，于是宋天雷只好斗胆上门求亲。宇文龙甲便开出两个条件给他：第一是要宋天雷回去在他师父的剑涂上石墨，由于隔日正好是两派掌门3年一次的决斗，这样他师父的癫狂感就会失去威力。宇文龙甲说自己只是想打败宋天雷师父，并不会取他性命，结果竟然不讲武德，趁机杀了对方。第二个条件是要宋天雷替天下除害，杀掉金太金。银刀太妹想前往阻止，却慢了一步，宋天雷的首级已被多兽斩下。此时霹雳门的鬼华佗正好经过，由于断手后一刻钟内若没接上，血液就会凝死，在不得已的情况下，只好用狼的身体来接宋天雷的头。为报答霹雳门，银刀太妹才接受组织培养，成为二号的霹雳战将。然而如今宋天雷的经络跟狼已完全结合，再也无法恢复人身，只能不断食用人的眼髓来延续生命，也迫使银刀太妹不得不到处杀人取眼。这段期间，欧北龙君驾着幽灵马车在武林中奔驰，不断地寻找能从10里外发出气功之人，但感觉编剧有意要让欧北龙君渐渐洗白，他找的人只要是正道，通常都打伤而已，未取性命，反而反派的人都会被他打死啊。某天来到一个叫秦宫的地方，有5个人在里面弹琴。
欧北龙君突然被柔和悦耳的琴声给深深吸引，一时间陶醉在其中，浑然忘我，不知不觉就这样听了一天一夜。喵，太奇妙了！哈哈哈哈哈！许久不见的基佩雷终于在这部登场了。他背着斗兽天南地北寻找地狱窗的蓝图，走到一半被阴魔家谢东如叫住，要基佩雷去盘丝窝砍破魔茧替天下除害，实则想借蜕本妖龙之手除掉他。年幼无知的基佩雷就这样被骗去了。来到半路，突然看到一个红脸的不兜翁用绳子吊起一颗大石头想自尽，基佩雷过去开导他，人生这么美好，为何要寻短？有什么困难，自己都能帮忙他解决。于是不兜翁就带着基佩雷来到他的斗殿轰古洞，里面竟然有张跟盘丝窝一样的蜘蛛网，上面还粘有一颗怪石头。不兜翁说他的困难就是这块石头，要是能砍破它，心情就能愉快，不会寻短。但这颗石头是一颗吸功石，只要一运功，不但武器会被吸住，连功力也会被吸收。蜕本妖龙魔茧的原理跟吸功石相同，除非基佩雷练成听空战，在斗兽快碰到石头的时候瞬间收功才能摧毁目标，但如果用力过猛，武器还是一样会被吸住，力道不够又无法破坏石头，这几成功力的拿捏只能靠自己去体会。听完不兜翁的话，基佩雷觉得他也是个神秘的老仙家，于是就拜不兜翁为师了。荒野之上，独眼龙单挑两个乐天堂的杀手，打到一半，突然两个老人介入，出手帮助独眼龙。原来二老是敬老门之人，敬老门主张敬老尊老，发挥老人的价值，跟乐天堂化老为少、逆天而行的理念完全不同，所以两派之间常有不少冲突啊。两名杀手任务失败，回乐天堂报告堂主，堂主当天儿早就看敬老门不爽，决定趁机会灭了他们。他要两名弟子继续执行杀独眼龙的任务，敬老门的事交由他来解决就好。当天儿先是在半路收拾掉刚刚碍事的两个老人，接着直接杀上敬老门总坛。由于大教主正好外出不在，只能由另外两位教主悟真了凡围攻当天儿。结果才交手没几回合，两老就中了当天儿化老为少的绝招，变成婴孩而亡。躲在暗处偷看的金戈森吓到快闪尿啊，发誓不害死这个当天儿，他就不叫金戈森了。于是他立即追上当天儿，先是一番马屁，夸他功夫多好多厉害，再骗他去蜕本妖龙的盘丝窝，说打破石茧里面有很多稀世珍宝。没想到当天儿到了盘丝窝后，竟然跟蜕本妖龙用婴儿语叽叽足足在那开始交谈啊。得知蜕本妖龙快要破茧重生，便开心的离开。看见当天儿平安无事离开盘丝窝，金戈森气得跳脚啊！既然害不死这个老大，就拿他两个手下开刀。金戈森找到了极流星、入云月两人，假意告诉他们独眼龙的去处，还顺便 A 了20两，结果是骗他们进入人面兽的食屋。两杀手一靠近，就被金兜太魔拦住，形成了欧变欧的场面。最后两人还是不敌金兜太魔，双双被干掉。得知他们是情侣后，金兜太魔也同情他们，没取两人的双眼。基佩雷每天都在勤练听空战，争取时间在蜕本妖龙破茧前先干掉他。反派当然不会轻易的让不兜翁的计谋得逞。画面来到秦宫，欧北龙君正惬意的在听琴，突然一封书信飞入，告诉他不兜翁就是能十里外发出气功之人。欧北龙君立即驾着幽灵咩车前往，路上跟文蛇神星擦身而过。其实文蛇神星在霹雳金榜第二集就被初登场的蜕本妖龙天楼亚变成一堆白骨，但编剧也没解释为什么他没死，只说文蛇神星一直都很神秘啊。文蛇看见欧北龙君前进的地方是斗殿轰，心知不妙，正想引开欧北龙君时，被斗中胜拦住。斗中胜也不想再演了，直接跟文蛇开战。而在食屋附近，由于金兜太魔一直在解一些没用的任务，上司生系专轮博终于看不下去，限他三日之内取下独眼龙的首级，并承诺等他杀掉独眼龙后就还他自由之身。金兜太魔看到只会呜呜叫的宋天雷，觉得是自己害他变成今日这个模样，此次挑战斗干龙也不知道还能不能再回来。于是金兜太魔做了一个决定，在那个审核比较不严谨的时代，上演了一出人与兽野性的交流挑战。后来生下的孩子也就是三魔灵之一的灰龙，只能说早期霹雳的编剧真的很猛啊。
包括什么十几根之类的药材，只要有追风动漫频道的朋友都能陆续看到这些奇葩的内容。事后印度泰摩也不想再让情郎这样没有尊严的活下去，于是亲手取下宋天雷手机背在身上，准备去完成霹雳门交办的任务。此时在盘丝窝的魔剪已经出现裂痕， GPD 有办法及时练成听空战替武林除害吗？红亚金都斗干流何时才能找到地狱窗的蓝图？请下周六继续收看霹雳战将的下集。不负责任风动漫，我们下期再见。这一切献给我们这回走过的江湖，咱江湖再见。